Hello， 大家好。最近加拿大移民部的数据显示，加拿大在2021年1月共接受了约24665名新移民。尽管这是自2020年2月以来加拿大移民最强劲的月份，但这个数字也只是与疫情之前的移民数量相当。在疫情之前，加拿大每月接待大约25000至35000名的新移民。加拿大移民也是有旺季和淡季之分的。一般来说，在春季和夏季，新移民到来的数量最多，原因是天气比较暖和，安家的过程也比较容易。很多移民家庭都希望在暑假结束前在加拿大完成定居。加拿大的学校一般都是9月份开学，这样呢就不至于影响孩子的正常上学。新移民的数量在秋冬季节逐渐减少。因为疫情，加拿大不得不在去年3月18号开始实施旅行限制，导致移民工作受到影响。从那个时候开始，移民数量就大大减少。临时居民，包括国际学生和持有临时工作许可证的工人呢，也大大减少了。这直接导致了去年第3季度加拿大有史以来最低的人口增长，全国仅增长了2767人。加拿大直到今年1月份都无法在1个月内迎来超过2万名新移民。2020年只有184370名新移民来到加拿大，距离移民部341000个新移民的目标还差得很远。这是自1998年以来加拿大移民数量最少的一年。为弥补短缺，加拿大移民部宣布，加拿大将在2021年接待401000名新移民。假如加拿大实现这一目标，可能会打破1913年创造的移民记录。今年2月13号，加拿大移民部举行了历史性的 CEC 经验类移民抽签活动，史无前例的把池子里27000多人一次性全部邀请，这是有史以来最大规模的抽签活动。抽签的分数也是历史上最低的，只需要75分，以往都需要达到450-60分才有可能。很多人以为这次抽签活动意味着新移民登陆数量会大幅增加，但移民部随后解释说，大约90%以上的 CEC 候选人目前已经定居在加拿大。尽管这不能实际增加居住人口，但这也算是完成了一部分移民任务指标。因此，近几个月来，加拿大移民部已经在战略上暂时转变，将目前居住在加拿大的临时居民转为永久居民作为重点工作目标，以实现今年401000名新移民的目标。由于持续的旅行限制，1月份正式成为永久居民的大多数人也是已经定居在加拿大的人。加拿大有大量的临时外国工人和国际学生，近水楼台先得月，已经住在加拿大境内。他们在今年申请移民时有着显著的优势。不过移民部表示，一旦疫情有所改善，他们将继续欢迎来自国外的移民申请。加拿大皇家银行最近的报告指出，加拿大今年将无法实现401000名新移民的目标。2021年的移民工作很可能会像2020年。皇家银行的报告认为，加拿大今年可能最多只能迎来275000名左右的新移民。这个报告认为，至少有4大不利因素会影响移民计划的完成。第一，移民计划仍然会受到疫情的影响，因为跨境旅行的限制仍在发挥作用。第二，联邦政府负责移民事务的机构在处理申请时存在严重的拖延。第三，永久居留的新的申请者数量已经大幅下降。第四，仅有少量积压的已被批准的新移民尚未移居加拿大。尽管很难预测未来，但数据显示，最近加拿大每日新增病例数量有所下降，已经从1月初每天新增8000例左右的病例，下降到如今每天新增3000例左右。不过值得注意的是，最近1周新增病例的数量呈上升趋势。另外，加拿大疫苗接种进度仍然非常缓慢，邻居美国已经有3500万人完成疫苗接种，而加拿大目前只有59万人完成了疫苗接种。现在美国每天接种疫苗的数量大概在200万剂左右，都超过加拿大的总接种量。因此，加拿大的疫情仍不容乐观。加拿大放宽旅行限制还遥遥无期。今年完不成401000名新移民的任务是大概率事件，但对于已经住在加拿大的人来说，今年可能比任何时候移民都更加容易。以上就是今天我想给大家分享的内容。我的频道每天都会分享一些加拿大的生活、经济、房产资讯，欢迎订阅。谢谢观看，再见。